懂就对了。感谢夏阳哥的，感谢色色三六，大家喜欢主播的电脑用户可以让屏幕右下角的直播放真手机，或者让我的名字后面一个黄色的心。是福利点歌环节，然后呢，大家看一下我的小黑板啊，有五首歌供大家选择。大家看一下，第一首歌叫《望城谷》，第二首歌叫《想你想你》，第三首歌《陪你一起变老》，第四首歌《爱情错觉》，第五首歌《梦魇》。大家喜欢听哪首歌呢？打出来序号就可以了。我数三二一，开始禁言。进到你的直播宝，你将获得只有幺尊贵的 VIP 一枚，同时我就唱你点的这首歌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花落谁家呢？场控老师准备。停。好，我们恭喜啊这位叫做皮皮小仙女的宝宝，外外号是182205032，恭喜恭喜。第五首歌梦魇送给大家。这首歌是小镇的一首歌，风小镇的一首歌，特别好听。听歌就在9.9.1，24小时好歌不间断。手机看的宝宝们，转发的朋友圈可以转经验哦。喜欢主播的记得关注一下一号麦和二号麦。屏幕右下角的直播日通知哦，手机用关注一下我的名字后面一个黄色的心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哭不出的心碎，忘不了的情节，醒不了的梦魇，逃避。
不是睡衣，哪个眼睛看像睡衣？接下来给大家唱，还有一分钟的时间给大家唱一个《你的样子》。我马上要走了，兄弟们。然后没有关注主播的，抓紧时间关注一下哟。听歌加九五幺，二十四小时好歌不间断。手机看的宝宝们，转发的朋友圈可以长经验哦。我听到传来的谁的声音，像那梦中无言中的小河。我看到远去的谁的步伐，遮住告别时哀伤的眼神。不明白的是，为何你情愿让风尘刻画你的样子，就像早已忘情的世界曾经拥有你的名字，我的声音。那贝壳总会在梦中惊醒，诉说一定爱上过的往事。那看似漫步在乎转过身体，是否看眼泪或笑子影子。不明白的是，为何人世间总不能溶解你的样子，是否来迟了明日的艳艳，早已熄了你的笑容，我的心情。好了，拜拜，接下来欢迎一下小蹦，这首歌的名字叫《你的样子》，然后我们九七五九见了，拜拜。